不是所有地形都能够建造房子的。如果你将房子建造在半空中，那么你的电脑就有可能被破坏。玩家正在矿洞中挖矿，此时朋友阿胜在消息框发出了消息，让玩家来找他。玩家赶快跑出了矿洞，出来后阿胜告诉玩家自己已经搭建好了住所，让玩家猜猜住所在哪儿。玩家本能的抬头看到了一座悬浮在半空中的建筑，这就是他们的住所。玩家很喜欢阿胜搭建的这个浮空建筑，别人怎么说怎么评价他不管。如果屏幕前的你们也可以像阿胜这样搭建住所，那么玩家觉得这件事情简直太酷了。两人随后打算下入到矿洞中再去挖一些铁矿，挖完了矿，玩家二人又开始各自忙碌。玩家开始喂养动物们，整个游戏气氛格外的恬静安逸。但是这看似美好的背后，诡异的事情正在悄悄发生。玩家收获了一些羊毛，接着返回到了自己的浮空住所。可是上来后异常出现，住所外不知道什么时候多了一块黑色羊毛块。玩家先是愣了几秒钟，接着走进了住所。可是前后不到三秒钟的时间，当他再次出来后，那块黑色羊毛块消失了。玩家感觉很诡异，他连忙在消息框询问朋友阿胜这是怎么回事。阿胜也表示这很奇怪。随后更加诡异的一幕出现，玩家站在住所外查看周围的情况时，突然他发现下方出现了一个身影。可一个眨眼的功夫，这身影就消失了。 What？ 玩家有点恐慌了，他再次向朋友描述了刚刚自己的遭遇。朋友表示自己还在矿洞中挖矿，玩家有点害怕，他让朋友赶快回来。很快游戏内的天色也再次进入了夜晚，朋友阿胜很快也赶了回来。刚刚服务器内多了一个新的玩家的身影，但是玩家与阿胜查看服务器在线列表后，除了他们自己以外并没有其他 ID 在线，这就有点诡异了。两人商量了一番，决定对住所周围排查一番。很快新的异常又被玩家发现了。夜晚到了，按理说应该刷新出很多的 MC 怪物，但是这附近连一个僵尸的身影都没看着，并且游戏模式也不是和平模式，这确实很不正常。正当二人讨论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时，突然朋友阿胜叫玩家回头，玩家本能的回头看到了住所的方向被点亮了。两人迅速的赶到了住所，发现这里被插上了很多火把，之前是没有火把。更重要的是住所的屋门是敞开的，也就是说刚刚有人来过了他们的住所，物品箱内的物资也全部消失了。到底会是谁干的？玩家二人开始互相怀疑对方。朋友阿胜觉得这肯定是玩家干的，暴脾气的阿胜不等玩家解释就准备好好教训他一顿，玩家无奈也只能36计先走为妙。尽管朋友在消息框不断的发出消息让玩家别躲了，但是玩家还是不想在阿胜气头上与他交流任何消息。随后玩家选择先退出服务器，等朋友的情绪缓和后再进来。五分钟后玩家再次加入了服务器，进来后玩家就先给朋友阿胜发出了消息，希望阿胜冷静一些，这些诡异现象真的不是自己干的。但是朋友阿胜一直没有回复他，玩家推测他可能还生自己的气，或者他并不在服务器内。紧接着令玩家毛骨悚然的现象开始出现，玩家的游戏画面突然发生了故障，并且故障过后自己的游戏名字也变成了乱码。他在消息框发出消息后，自己的名字显然成了一堆的乱码。玩家现在是既恐慌又害怕，他不断的在消息框发出消息，但始终没有得到朋友的回复。当玩家再次来到他们的浮空住所后，住所已经被破坏了。什么情况？这是谁干的？就这样玩家怀着忐忑的心一直等到了天黑。此时他想下入到矿洞中看看，或许朋友阿胜就在矿洞内。可刚从住所内下来，突然矿洞口出现了一个身影，接着他快速消失。玩家丝毫没有犹豫的迅速追了上去，但是进来一番探索后并没有发现什么。可当他来到一处长长的矿洞中时，突然他听到矿洞中传来了诡异的声响，像是恶魂的声音。果不其然，下一秒一个白色的身影一闪而过。玩家推测这应该是恶魂。什么鬼？恶魂怎么可能来到主世界？玩家很害怕，他觉得还是赶快离开这里比较安全。可上来后不知道什么时候外面又多了一头蘑菇，并且他还会自爆。玩家已经恐惧到了极点，他拼命地朝着出口跑去，可上来后出口已经被用鸡眼堵住了。玩家只能迅速地掉头逃跑。当他准备挖一条通道逃出去时，突然身后传来了诡异的人声。我喜欢站在你的身后。玩家下意识回头后被吓了一跳。让我们放慢画面再看一遍，这是一个实体的身影，只不过样子确实很诡异。玩家已经吓得不知所措了，他只有一个信念，那就是必须赶快逃出去。他跑呀跑，在这高高的雪山上跳呀跳。可当他回到浮空住所内后，里面的一幕让自己久久不能平复心情，自己的朋友阿胜已经遇难了，太恐怖了。玩家再次开启了逃亡模式，他紧张的已经忘记了退出服务器。他再次躲进了一处矿洞深处，并将自己封在了一个狭小的空间内。大约等了15分钟后，玩家以为一切安全时，
那熟悉而又诡异的声音再次传来，下一秒玩家回头，身后出现了一块告示牌，再一个回头，那个熟悉的实体又出现了，接着玩家的电脑就难屏死机崩溃。好了小伙伴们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，那啥都看到这儿了，还没有点赞评论转发加收藏的，你们懂我意思吧，麻烦这次一定好吗。